10岁就经历了一场生死轮回，在后背留下了7个洞，侥幸活到今天。小时候学习不错，应该是名列前茅吧。不过经常打架，满嘴脏话，一身反骨，长相就这鸟样，就是那种见了我都想踹我2脚的。身高1.75米，标准的。只要是人会犯的大部分错误，我一个没落下。父亲在我刚上社会的时候就意外去世，这怪我命里克他。我奶奶在我父亲去世后不久去世，说是太疼爱我父亲了。我爷爷在我面前，我看着他死去的。闭眼的那一刻，他最想的就是能吃上一口橘子罐头，可惜因为罐头盖不好开，没能吃上。我最小的舅舅在一次意外中被客车撞死，我表哥在最辉煌的时候脑溢血突然去世，我姑父在我父亲去世的第3天去世，我大伯意外被车撞死，我堂叔在锯树的时候被倒下的树砸死。我从10岁到2020年在鬼门关转了10圈，硬是没进得了门。10岁生病，医生判我死刑，硬是死马当活马医，没死掉。车祸出了几次没死掉，掉进水里面淹死，从货车上被甩出来没死掉，破产自杀吐血没死掉，消炎药酒精中毒，医生说送到美丽国也救不了了，结果硬是扛了2个小时没死。16岁混社会到今天，整整32年，啥也没混到。不过创业破产，妻离子散，亲人反目成仇，被骗被坑，亲朋好友断绝来往，一样不少。现在只剩下孤家寡人一个。3年前决定放弃一切，云游四方，走了100多座寺庙，现在混迹互联网，讨口饭吃，非必要不再与人交往。这就是我的故事。